看一个昨天录制的一个梦啊。做了一个梦，学校留下把立即把东西再恢复起来，然后但本身不是网络体操，有点类似。这个排过了啊，是另外一个啊。刚才做了个梦啊，梦就人在粪坑里边放点面粉呢，好像在煮吃的东西。哪有这样搞法的？我想醒过来想了老半天。现在。尤其那个加工那个食品的时候基本上都是自己不吃的啊，给别人吃自己不吃的都给别人吃然后前两天呢，我在推上看到有个人写的他说他认识的一个从小认识的好朋友在国内搞食品的，曾经对那人说他们我们做出来的食品是自己不吃的都是卖给别人的，然后突然对那个人说对推上那个人说，他说我准备赚了点钱以后准备移民国外去了。那个人对他说，那你移民国外的话你干什么呢？移民国外的，他知道他们原来因为亲口中来讲，我自己做出来的食品是自己不吃的后来那人说，我到国外就再开个食品厂。哎呦，一听想，你别来了，你别来祸害其他国家了这个推特上讲了一个这么一个事国内就国内呀就这个状况国内就这个状况国内这个状况这个梦啊，真简直是真是就前两天我推上。看到的他说我梦见就在粪坑里撒的面粉在这在做事的这个就意义相关了那个粪坑嘛就这个状况自己做出来的自己做出来的产品自己是不吃的，卖给别人去现在就是国内情况不行了，像到国外去发展的话还敢就抽超级那个就业的又要想生同样的类似的方法来祸害别人是国际状况就这个样子现在好知道了再见再见